18亿亩农田的农业大国，在老龄化和城镇化加速的社会背景下，农业精细化水平亟待全面提升。让农民卸下肩头的喷雾器，秉承朴素的三农情怀。 Anyang Quanfeng Aviation 2012年应试而生，通过持续、稳健、高效的潜心耕耘，依然成长为中国农用航空的先行者和领导者。 作为国内率先将无人机农药喷洒引入植保领域的企业，全峰航空是目前国内唯一一家拥有设计、研发、生产游动单旋翼、电动单旋翼及电动多旋翼三种植保无人机技术的企业，也是唯一入选国家农业农村部重点实验室的农用无人机生产企业，已建立起院士工作站。 是国家航空植保科技创新联盟理事长单位及中国农业技术推广协会植保统防统制分会会长单位。近年来，全峰航空已在全国完成农林非防作业2000余万亩，覆盖20余种作物，植保防效和作业效率赢得了社会各界的一致称赞。2018年5月2日，中国首次。 世界罕见的千人千机会战安阳200万亩小麦航空植保统防统制启动仪式在安阳盛大举行，仅用8天时间就圆满完成了飞防任务，成为航空植保史上新的里程碑。自成立伊始，全峰航空就致力于打造国内领先的 农用航空集成服务商，持续不断的在非少培训、植保无人机多领域应用、航空植保专用药剂研发、植保无人机技术研究等方面发力，投资组建现代农业服务平台“央普农业”，以植保托管切入，为农户提供从播种到收获的全程高产解决方案，并逐渐实现全程化农业服务。 已在国内建立起120余家县级公司和1000多家乡镇服务站，倾情助力农资渠道商转型，积极响应国家乡村振兴的伟大战略，实施精准农业扶贫计划，联手国内首家农机共享平台嗨飞科技，有效地解决植保无人机和农民非防作业需求间的矛盾。 全面开启自由鹰百万飞手培训计划，旨在培养一支懂农业、爱农村、爱农民的三农工作队伍。全峰航空的迅猛发展，赢得了社会各界的广泛关注和高度认可。 中央政治局常委、全国政协主席汪洋先后7次观看全峰航空的外场作业，视察全峰航空公司莅临全峰航空展馆，嘱托全峰要做新时代的农民，把先进的科学技术转化成生产力。我们呢是着眼于能增产，支持这些农业先进的科学技术。 包括这些农业机械技术的使用，农民和你们着眼于增收，两个积极性调动互相结合起来。有王总理这样讲，我们肯定要做好。科技改变农业，未来正在发生，活力四射。 豪情满怀的全峰人正深耕中原，布局全国，放眼全球，凭借自己的实力与智慧，逐步实现对农业耕、种、管、收等全程化服务，推动着国家快速实现
绿色农业，安全农业，美丽中国的终极梦想。